19世纪和20世纪，可以说是犹太人非常光辉的时代。我们现在对犹太人的很多正面的印象，实际上都是在19、20世纪之后才有的。在这之前，犹太人在欧洲的印象，给人的印象不是太好，不是放高利贷的，就是搞巫术的，反正。但是19、20世纪之后呢，这犹太人就像一匹黑马一样，突然引人注目。他们除了有像爱因斯坦呐、弗洛伊德呀这样一代宗师级的人物啊，这样可以说是照亮整个人类前进道路的这种巨星以外啊，另外还有20%的诺贝尔奖，到现在为止20%左右的诺贝尔奖是颁发给犹太人的。这个就很厉害了，因为犹太人的人口只占全球人口的1/1000，就是0.2%，但是有20%的诺贝尔奖颁发给他们。这就说，在诺贝尔得奖这个得奖率上，他们的可能性比其他的人类要高100倍。哎，这个就觉得哇，犹太人是不是都是天才，或者他们有一些这个。骨骼清奇呀，天生异志啊，会不会这样呢？但是这里有一个问题，为什么在19世纪、20世纪之前的犹太人是默默无闻的呢？如果犹太人是天生就聪明啊，天生智商就高的话，那么为什么在19世纪之前，犹太人对世界的这个贡献呢，几乎是看不到的？别说，对中国、印度、玛雅这些犹太人根本够不到的世界，就说欧洲，19、20世纪之前，犹太人的贡献和影响，也基本上就是和他的人口是成比例的。但是要注意，16、17、18世纪，这个是欧洲最有活力的文艺复兴和启蒙运动的这个阶段。在这个可以说是群星璀璨或者人类文明大爆发的这样一个年代，犹太人里面呢只出了一个斯宾诺莎，而恰恰是这个斯宾诺莎呢，实际上他是被犹太人驱逐的一个异端。斯宾诺莎是生活在这个荷兰，好像后来还在德国吧，他的想法和这个犹太教啊是格格不入的，因为犹太民族是一个宗教色彩很浓的这样一个民族，就是说，往好了说就是他们很虔诚的相信宗啊，往坏了说就是有点迂哈。但是斯宾诺莎是不相信人格化上帝的，他认为整个宇宙、整个自然界就是上帝啊，两者是不可分的。但是犹太教也好，基督教也好，或者伊斯兰教也好，他们认为世界是上帝造的，先有上帝，后有世界，一个是造物主，一个是被造之物，这个是两者是完全分开的。但斯宾诺莎不是这样看，斯宾诺莎认为整个宇宙自然规律就是上帝的意志，整个宇宙就是上帝，这两者是不可分的。所以在哲学上有一个词儿就叫这个斯宾诺莎的上帝，它实际上指的就是自然界，而不是指这个一个人格化的，就是会生气呀，会给你惩罚呀，会和你讲话呀，这样像一个人一样行动的这样的上帝。斯宾诺莎的哲学有一点类似于像古代的希腊的这个斯多葛学派，他们被叫做一种叫一元论的一个泛神的一元论，就什么都是神，但是呢，他又只有一个神。简单介绍一下斯多葛学派，因为它对古代的欧洲影响非常深远，一直到罗马时代的话，都有很多包括皇帝，他都是斯多葛学派的信徒。他的创始人是芝诺，在大概公元前3、4世纪吧，大概这个时候创立。有意思的是，斯多葛是什么意思？斯多葛的话是指的走廊，因为这个，他们经常在走廊里边进行辩论，就是这么个意思。他就是属于刚才我们讲的这个泛神的一元论啊，
神无处不在，但是呢，只有一个啊，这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哲学流派。尤尔赫拉利讲到这个除了这个斯宾诺莎之外呢，现代的物理学、化学、生物学、社会学、哲学起源，你很难找到一个犹太人的身影。但是在19世纪和20世纪啊，情况就大不一样了。这个时候呢，犹太人的社会进行了一种世俗化的运动和启蒙运动。这个时候是犹太人开始他们自己的这个启蒙运动，犹太人开始接受那些所谓这个外邦人的这个生活方式乃至对世界的看法。换句话说，这个时候犹太人开始融入欧洲的社会。在这之前的话，犹太人是一个比较相对隔离的、相对这个孤立的这样一个群体，因为那个时候有很多反犹太人或者歧视犹太人的法规。但是在启蒙运动之后，这些就放松了，那么犹太人就开始了自己的世俗化运动。犹太人就开始进入那些外邦人的，比如德国人、法国人、美国人的他们的教育机构。但是这个时候，犹太人核心的一个习惯或者观念开始起作用。这个观念就是他们特别重视教育。这种重视教育的文化成了犹太科学家成功的关键。其他还有一些原因，尤尔赫拉利讲，其他还有一些原因，比如说这个他作为一个少数民族啊，他想证明自己的价值啊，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当时犹太人多多少少还是受到一些歧视，有一些社会障碍，使得犹太人进入军队或者是政府，当公务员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所以呢，你进行学术研究就成了一个选择不多的那么一个选择，成了一个很热门的领域。在这一点上，中国人、印度人，和犹太人相似，他们都有这个强调教育的这样一个传统。但是呢，形似而非神似，他们的初始的那个原因不一样。犹太人强调教育是因为他们的宗教，因为他们的宗教有大量的典籍，包括历史啊、理论呐、注释啊，就相当于一个很繁杂的一个法律体系一样。因为这个以前这个塔纳赫就是法律，它就是犹大国的法律，所以你要想把这一套东西弄清楚的话，你真的是必须要非常这个专注的学习才行。中国人强调教育呢，是因为他的一个仕途，就是中国很早就摆脱了贵族政治啊，最晚大概就是到两晋南北朝之后的话呢，你要想进入上层的社会等级的话，你只需要通过读书就可以了，因为那个时候就开始有科举制度了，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强大的动力。你这个家里再穷啊，你都是不能穷教育啊，都希望自己的孩子啊，你这个富商商贾家里再有钱，你也没有社会地位，你是个商人 ，OK， 士农工商你排在最后。那么你要想让自己的孩子这个出人头地怎么办呢？读书，那读书就是什么呢？就是教育。所以中国人是这样一个途径。印度人呢，则是因为这个英国的殖民时代。英国的殖民时代的话，他希望英国人有这样的传统，他们希望用本地人去统治本地人，所以他们就开始在本地人中间有一些选拔。那么，大家知道这个印度是有等级制度的，有种姓制度，所以你要想，有一官半职，有一个体面的生活，那么你就必须要开始学习英国人带来的那一套什么自然科学呀、社会科学呀，然后你进行你才在英国人面前比较有显得比较有水平，然后你才能够进入比较上层的社会，大概是这意思。就是说三个民族它都有相似的地方，都特别强调教育，但是他们起源不一样。但是无所谓，反正是这个传统都有了，所以在现在的
你到不管是加拿大呀、美国呀，你到大学里去看，中国人、印度人、犹太人永远是这个学校里面的王牌翘楚。好，我们还是回过头来说犹太人。对，犹太人有这样一个强调教育的传统，但是这个传统呢，在启蒙运动之后漂移了，漂移了。他原来是强调教育，是指的教育宗教。现在呢，现在他把这个传统呢，漂移到了就是普通的知识。这个知识其实是和宗教无关的，他们有很强的这个知识价值的这样一个信仰，就只要是知识是 knowledge， 都是很好的东西啊。但是呢，这个时候它是指的一种普遍的知识，就是我们一般的知识啊，并不是犹太教的知识。所以爱因斯坦是犹太人，对吧？但是爱因斯坦发明的这个相对论，并不是犹太人的物理学。爱因斯坦的相对论是一个普遍的，全人类的一个知识，对吧？它不是什么犹太人的物理学。塔纳赫中间的这个宗教理念和科学的爱因斯坦的这个智能方程是毫无关系的，对吧？那么这儿就插一句，为什么中国人会认为有中国人的医学呢？就是中医。医学难道不是一个科学吗？医学面对的难道不是全人类的？医学难道不是一个全人类的知识吗？他要治的病人，你不能说我这套方法对中国人有效啊，什么产后不能洗澡啊，不能喝冷水啊，你不能说这个对中国人有效，对黑人白人无效，对吧？所以这样一个中医的理念的话，也是非常有问题的。尤尔赫拉利在这里打了一个比方，说达尔文啊，他拿达尔文做了一个比喻，做了一个例子。他说达尔文是一个很虔诚的一个基督教的一个圣公会的一个教徒，对吧？他年轻的时候在剑桥的话，实际上是希望学习神学，希望能够成为一个神父。但是这并不能说基督教对达尔文的影响才使他发现了物种进化，对吧？那么同样的，就把相对论说成是犹太文化对人类的贡献，就好像说进化论是基督教文化的对人类的贡献一样滑稽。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进化论实际上对基督教的很多这个根基性的基础性的假设是提出了一种严重的挑战。接下来尤尔赫拉利提到一系列有重大科学发明的这个犹太人，他首先提到的这个是 Fraser Haber， 这个哈伯。哈伯呢，他是一个化学家，他获得1918年的这个诺贝尔化学奖。他发明了什么呢？发明了化肥。这个很多人可能都会低估它的重要性，这个重要性到现在来讲都是怎么说都不为过的一个重要性。怎么讲？你想这个生物啊，不管是麦子啊、稻子啊这些作物，它实际上它就是一个生物嘛，对吧？那么生物它就要符合生物圈的这个能量的可以讲能量守恒吧。那么它们的产量是受限制的，受很多，比如说太阳光有多少，这个化学元素有多少，这些，对吧？我们知道农作物里面内含的这些养料啊，无非就是氮、钾、肥这些基础的元素，对吧？那么这些元素的话，在地表它是有一个循环的，它是从这个大气呀到地表啊，然后沉降到地下呀，然后从地下再解析到河流啊，再回升到地表呀，它有一个循环。所以在地表的这些元素的浓度是有限的，那么这样来讲的话，农作物的产量就是有限的，对吧？但是化肥的根基本原理是什么呢？化肥就是把那些原来还没有循环到地表的那些元素从地下打出来，然后人工合成，然后把它撒到地表，实际上就是人为的增加了地表的这些元素的浓度，这样才能大幅度的增加农作物的产量，才能养活我们现在全球60多亿将近70亿的人口。
所以这个影响化肥的产生对我们全球人类的，不管从数量上也好，还是从结构上也好，从文明的进程上来讲也好，都是一个划时代的一个发明。当然这个是被严重的低估了的。所以这个哈勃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在人类文明进程中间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人物。另外他还提到这个 Waksman， 是1952年诺贝尔生物学或者是诺贝尔生理学奖的这个得主，他发现了链霉素啊，它只是一个抗生素。另外还有这个Dan 是 Hertman， 这个人现在都还活着，他是1940几年的人，他是发现了准晶体，只是一个材料科学的科学家，他是获得2011年的诺贝尔化学奖。好，不管怎么样，这些科学的成就都看不到有任何犹太文化的影响啊，我们只知道这些人是犹太人，但是他们的这些学问，他们的这些知识里面，你能看到有任何犹太文化的影响吗？没有的。至于像弗洛伊德或者是一些社会学家、人文科学家，你可以说他们可能在犹太教会，这个犹太教的这个氛围里面，可能会对他们这个看待世界的这个看法或者角度上面有一些深层次的影响。但是即使如此，不同点，也是多数的。比如说弗洛伊德对世界的看法、对人的看法、对人的精神世界的看法，他显然不是一个宗教色彩的一个看法，对吧？他所发现的这个俄狄浦斯情节，俄狄浦斯情节就是最有名了，就是这个小男孩他从小有一种要杀父娶母这样一个情节，但是没有那么夸张。他就说对父亲有一种敌视，对母亲有一种爱恋，这样的一个叫俄狄浦斯情节。当然，他也不是犹太经典所给予的教导，对吧？所以总结一下，尽管犹太人重视学习的这个传统，对于犹太人在科学上的成就是起到很大的作用，但是那些外邦人。那些外邦的思想，那些外邦的思想家，却是为爱因斯坦啊、哈勃呀或者弗洛伊德呀这些人的研究是打下坚实基础的。科学和科学的思维方式，从来不是犹太人的传统。犹太人也是从那种，学习像塔木德、塔纳赫这样的这宗教经验的学习，转到了普通的大学学习之后，才取得了这些科学成就。事实上，伊万·赫拉利讲，犹太人在书堆里找答案的这种习惯呢，恰恰是一种阻碍，因为现代的科学研究需要的是观测和实验。这个让我想起爱因斯坦，很有意思。他虽然是一个科学家，但是他从来不做实验的。他做的都是思想实验，他是在公式和计算中间，来研究科学。当然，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儿。在1905年到1933年之间，有10位都是德国的犹太人获得了诺贝尔奖，但是这10位犹太人都是世俗的犹太人，就是说他不是那种极端的犹太教徒。没有一个宗教上极端的所谓正教的或者说正信的这些犹太人，他们获得过诺贝尔奖。这个是他作为一个总结在这儿讲。在这个章节的最后啊，尤尔赫拉利做了一些说明。他说我前面呢就是批评了犹太人很多啊，但是这并非是一种自贬，不是一个自我贬低，更不是一个反犹太主义。反犹太主义在西方是一个非常敏感的词，尤其是在政治正确的这些，这个现代社会里面，因为历史上确实他们对犹太人迫害比较厉害嘛，所以专门有一个词叫 anti-Semite，这个词就是反犹太主义。他说我一定不是反犹太主义，为什么？他说我实际上认为啊，我既不认为犹太教它是一个黑暗的或者是一个坏的一个宗教。他实际上认为，就是犹太教并不重要，在整个人类的历史中间并不重要。
他从来也没有想过去征服全世界啊，他只是一些人在读自己的经书，在做自己的沉思。而反犹太主义呢，实际上是把犹太人想得非常重要。他们认为啊，犹太人有一个秘密组织，有一个秘密社团，很多阴谋论都是这样讲的，说犹太人想控制世界啊，犹太人想控制金融系统啊，这个媒体甚至是全球变暖啊、911呀、这些事情都可以怪到犹太人身上。他说这样的反犹太主义的话，实际上和犹太人的自大是异曲同工，他们都是认为犹太人特别重要，他对世界的影响特别大。但是他说我实际上就是认为，就是犹太教作为一个很小的一个部落信仰的话，他对世界的影响微乎其微。世界上有很多大的宗教，他们的影响是非常广泛的，但它数量有限。它就是基督教啊、伊斯兰教呀、印度教啊、儒教啊、那佛教啊这样的。但是大量的小的宗教，其实就是影响他那一小族人对世界的影响是很小的。他这儿提到一个，这个印呃西藏的一个波本教。我们前面提到过，西藏有这个红教、白教、黄教、花教。它这个波本教呢，它不是佛教，它波本教是在当地被称为是黑教，它实际上是古代萨满教的一个继承，他认为这个万物有灵，万物有灵什么意思？河有河神，山有山神，这个树林里有树神啊，什么都有神，石头有石头神，就是这样一个比较小的一个宗教。这个宗教在藏南和藏西北，还有一些小的村落是信这个黑教的。然后现在呢，它跟喇嘛教它是有一些重合，但是它有很多基本的信仰是和佛教不一样的，和藏传佛教是不一样的。好，尤尔赫拉利在这一章的题目叫谦卑，他讲他最后点题就是说。我希望呢，我最喜欢的那种理念，就是每个人信自己的，自己的保留自己的信仰，不要去管别人，不要去管别人的事儿，就是不要去干涉别人的信仰。每一个很多宗教他都讲谦卑是好的，谦卑是好的，但是他这个谦卑指的是我个人在神面前的谦卑。但是反过来，作为一个整体的话，他又希望把自己信的那个神推广给全人类，就是你最好放弃你的信仰，OK，你来信我的东西。这个实际上是一种非常大的傲慢，这种东西是阻碍人和人之间进行交流、进行合作、进行协作的这样一个很大的障碍。所以尤尔赫拉利在这一章结束的时候就讲，不管你是什么信条。不管你是什么信仰，你都应该重新考虑一下什么叫谦卑。OK， 这个谦卑不仅仅是说你自己，你在你自己的上帝面前，可以叫放弃自我吧，就是完全听命于自己的这个信仰啊，放弃自己的这个佛教里叫我执啊，这个。那么，你还应该考虑你是不是有权把自己的这个自己所信给强推给其他人。那么这样的话会造成一个很大的一个沟壑，在人和人之间协作沟通的时候会有一个障碍。好，那么这一章谦卑就讲到这里，明天开始我们讲更大的一个话题，就是上帝啊，我们怎么去看这个上帝？这个在中国文化里可能不是一个大问题，但是在西方文明里面。是一个绕不开的话题，而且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现代文明和人类信仰的这个本能的这种冲突。我们明天再讲，谢谢大家收听。